快把好吃的都给我。你自己去拿。我好不容易找到一个好吃的竹子，自己动爪，丰衣足食噻。那些竹子都不香，我就觉得你的竹子又香又好吃。吃完饭你不好好待着，要不是我吃的太多撑着了，有你好看啊。就你吃的最多，我都没咋过吃，都被你吃完了。哎呦哎呦，本滚滚都没吃饱，就你吃的最多，还给我还给我。别让我逮着你。快说，你把我的胡萝卜藏哪里了？才没有吃你的胡萝卜啊，明明是你个人搞丢了，找不到了，还怪我。是不是被你藏肚子里了？哎呀，被发现了，赶紧溜了溜了。果然被你吃完了，站住，不要跑。吃都吃完喽，交给你们。哼，我不管，还给我，还给我。下次我让奶妈多给你两根就是了嘛。我才不信你的鬼话，每次都骗我。今天我要好好教训你一顿。你咋个那么犟呢？一边去。你这个竹子还挺香呀。就是啊，这个竹子鲜嫩多汁，好吃得很哦。要不你再来点嘛。不吃，我最近在减肥，你不要诱惑我。哎，多吃一两口又不是多吃一两斤，不存在的。我就看一看，不吃。你看我这个脸盘子都这么大了。那下次你少吃一两口，是不是就抵消了？有道理，那就再来一小口。就是了，吃饱了才有力气减肥嘛，嘎。